说吗？我们刚签下了三重又爱从化区的绝美河景豪宅，顶楼视野让你整个夏天都能轻松看大稻城烟火，极奢侈的浪漫，不用再到码头去人挤人了。而且刚完工的屋龄不到5个月，东村奇品已经快热卖完了，整栋目前只有在卖这间窝，总户数仅27户，1层2户，我们就在最高的14楼，占有43平多，是不是超难得的机会？原本为3房设计，目前改为2房2厅，2卫2阳台，可照之后需求更改，全室皆有对外窗，边间在白天不用开灯都超亮，还有副坡道机械车位与机车的停车位，让你宝贝的车子不用风吹雨淋，交通更临近中心桥、新北大桥、重新桥及集结3重站，多路线通车，不用10分钟就到台北市了。明星学区、集美国小、3重国高中都在这，假日还可带小朋友到新北大都会公园，参与许多免费的好玩活动，享受便利的美好时光。就来看看东村奇品吧。详细资讯，靖娜团队欢迎来电赏屋哟。